大家好，欢迎来到勇哥侃侃侃。今天我们说一下小白最强的无脑代理脚本 ARGO SD 脚本，支持 Symbox、Xring、ARGO 多协议自由搭配，按一次回车就能搞定。好，我们废话不多说，直接开始做。那首先打开勇哥的 GitHub ARGO SD 脚本的项目，欢迎大家在右上角点击 Start。那 ARGO SD 脚本虽然它是极简、轻量、快速，但它里面的内容还是比较多的。那我们第一期主要是对各个主协议进行一个操作说明。如果你之前看过勇哥的抓云服务器教程以及 IDX Google VPS 的教程，你应该对这些变量还是有点熟悉的。那针对 VPS 操作的话，看一下脚本变量的模板。那 SSH 脚本呢，主要是以变量名称等于变量值组合，再加上主脚本这样的一个形式来运行。那主脚本的话，就是我选中的这一个。它主要的变量有两大类，第一类就是主协议变量，自定义变量参数说明。那首先第一个就是 vless 加 reality， 变量名称是 VLPT。我们首先复制一下这个变量，粘贴到主脚本最前端，空格，在两个双引号之间，你要填端口。如果你不填端口，那就是端口随机。如果我把这个变量删除不要了，那说明就不会安装这个协议。变量的要求也说了，是必选之一。协议使用的内核就是 Xring 内核，它运行的是 TCP。第二个协议就是 vless 加 XHTTP reality， 变量名称是 XHPT。第三个就是 SS2022， 变量名称是 SSPT。第四个就是 NTLS，变量名称是 AMPT。第五个 Vmax 加 WS， 变量名称 VMPT。第六个 HY2， 变量名称 HYPT， 它是 UDP 协议。然后下面一个 TUIC， 变量名称是 TUPT， 同样它也是 UDP。那剩下的变量就是可选的功能类的变量。那我们先把主协议给操作一下吧。模板一是把所有协议都给添加了，我们直接复制这个模板一。这里我添加了1、2、3、4、5、6、7个主协议。那大家可以看到，目前我这一行脚本，它的端口都是随机的。那 NetVPS 的话是相对来说就比较特殊，给你几个固定的端口，那你就不能随机了。所以这种情况下，你就必须输入可以使用的端口。打个比方，比如说你买了一台 NetVPS， 只让你使用50000到50010，那你就没有办法，你就这里必须把端口给写死。比如说我这里就50000，下面一个端口50001，反正你要在可使用端口之间不能使用随机端口了。那一般主流的 VPS 端口都开放，你可以端口都空着，都不填，让它自己随机就可以，这个大家要注意。好，现在我打开我的 VPS， 大家可以看到，我不是用 root 模式进入的，我是用密钥模式进入，因为 ARGO SD 脚本它是不需要进入 root 模式的。那所以很多 VPS 一进去并不是 root 模式，那也无所谓，我们可以运行脚本。那我们现在粘贴脚本，因为我所有端口都已经开了，所以无所谓，我就随机端口啊。那我这里就不进入 root 模式啊，我直接回车。它就会自动安装，安装的速度应该也是非常快的，只要下载好内核就可以顺利的启用7个协议节点。就这样安装完成了，刨去下载核心的时间，那安装流程不会超过5秒，可以直接复制这7个节点，复制一下，然后打开 vTools导入。由于 vTools 还没更新 NTLS， 如果更新了 NTLS 也可以导入。测试真连接，真连接的话应该都是没有问题。TUIC 这个是老毛病了啊，自签证书跳过证书验证必须改成 TRUE， 再次拼一下真连接。OK， 某些客户端它的要求比较严格的话，我们可以复制这里的代码，可以显示比较正常的聚合节点信息。回车。
那现在我们来说一下相关的快捷方式，这里有提示啊，首次安装成功后需重连 SSH AGSB 快捷方式才可以生效。AGSB 我没有重连，输入 AGSB 的话，它不能进入，我们必须断开重连一次才可以。那我这里先断开一下，然后再重连，这里导入密钥。OK， 然后我输入 AGSB 快捷方式回车，快捷方式就可以用了。因为有一些情况下，某些 VPS 快捷方式 AGSB 一直是不能成功，你可以使用主脚本啊，就主脚本就是这个长长的脚本，复制、粘贴，然后再空格 LIST。快捷方式无法使用，那你可以用主脚本的方式来进入快捷方式菜单啊。那 LIST 这个命令是显示节点信息啊，大家可以看到节点信息都已经出来了。双站 VPS 切换，那这个功能的话，你可以更换你的地址，更换成 IPv4 或者是 IPv6。虽然你可以手动改，如果觉得手动改太麻烦，你可以输入快捷方式一次性生成，这样批量修改再一次性导出就比较方便一点。目前我是 IPv4， 因为我是双站 VPS， 演示一下 IPv6。那 IPv6 就是 IPZP 等于6，然后 AGSB LIST 复制一下，粘贴回车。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节点的地址已经变成了 IPv6， 再次把它给导出来，再次导入它的 IPv6 地址，一次性的都生成了啊。ping 一下，应该也都没有问题。这个 TUIC 还是一样啊，跳过证书验证一定要改一下啊。OK， 因为有些 NetVPS 虽然是双站，但是它的 IPv4 是不能用的，那你只能用 IPv6， 那你可以这么切。当然，你如果不想切也可以，那你就要把 IPPZ 等于6这个变量提早放到脚本这里。你在安装脚本的时候 IPv4 等于6直接给放上去，那这样的话它每次默认输出就只会是 IPv6。如果你这个变量不输，脚本默认只会优先输出 IPv4。 NetVPS 的用户一定要注意，你懒得切，你就提早把 IPv6 输出给写死。那下面一点也是非常重要的，有些小伙伴啊，一会儿要1个协议，一会儿要3个协议，一会儿要4个协议，一会儿要6个协议，他喜欢折腾，喜欢测试。那这里的话，你就要用到已安装后更换协议的命令。注意啊，一定要是你已经安装过的才能用这个，不是首次安装。它的命令是 REP， 脚本组成是你事先已经自定义好的加 AGSB 或者是加主脚本。那我这里写的是主脚本，然后后面是 REP。这表示重置更换协议，我把它改成1个节点，就改成1个 NetTLS。那然后我就把这行命令复制一下，注意啊，后面一定要加 REP， 粘贴回车。因为某些小伙伴他喜欢单个协议，他不喜欢这么多协议，我发现这种人还是挺多的。那就这样 ，OK， 它只出来了1个 NetTLS 啊，那你可以发现这里的 UUID 跟之前的 UUID 已经不一样了，那是因为我输入脚本的时候没有写死 UUID， 所以它 UUID 还是随机的啊。那有些朋友，比如说他要装一个 HY2 啊 HYPT， 比如说他的 VPS 只能使用43333这个端口，把 UUID 也给写死 ，UUID 等于我就原先的这个 UUID。变量和变量之间都要留一个空格，这个也要注意。复制，然后粘贴回车，把 NetTLS 单协议替换为 HY2 单协议。HY2 已经有了啊 ，UID 是一样的，复制下来，然后粘贴，然后我们拼一下，应该是没有问题了。OK， 然后我们试一下重启脚本 AGSB RES 回车，它就会自动重启。OK 啊，重启完成。如果你想卸载不使用的话 ，AGSB DEL 粘贴回车，那这样的话就非常快的卸载完成，然后相关的菜单都会提示，方便你卸载之后再次重装。好，那今天的 ARGUSB 脚本在 VPS 上的应用，第一期最基础的教程就说到这儿，相信很多小白朋友们应该会喜欢。毕竟 ARGUSB 无交互脚本，你如果设置好了变量，可以把变量加脚本的组合反复使用，不用去记忆
某些关键性的参数。那今天的基础教程就说到这儿，那还有几个未说到的变量，在接下来的几期节目中会进行相关的拓展，可能会颠覆你以往的认知。节目的最后，欢迎大家点赞、订阅、转发勇哥的频道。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